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收看，黑球的钻石大陆系列，黑球的多人的什么装人的黑球多人的钻石大陆生存，没错。说完了吗？好了，来吧，这个的话，这个包我在 BBS 上面下载的那个，这做的叫什么来着？啊，卤蛋，对，卤蛋，叫卤蛋，这名字是有点东西的啊。我看这个东西是什么鬼，来把它念出来。这个数字给它念出来。这东西就我没收了，好吧？念出来。难度困难，然后和平清怪可以和平清怪，死亡不寥落不能开。啊？开了你就不是男人。为啥呀？不要开死亡不寥落。毛线，这死亡不寥落不开，这怎么玩？还有那个重点可以自行设置。然后嘞？没了，就没了吧。你开了死亡不寥落了？肯定开死亡不寥落啊！你死亡不寥落都不开怎么玩？猛男呀！猛男，你猛男个屁！猛男，这下面可能有东西。没有，行吧？居然没有，过分！种上了，拿去种上，我去种树去了。哇，就一棵树苗。这晚上的时候，怪会不会特别的疯狂？哇，这个稿子就很难受了。你为什么要加个精准采集？哇！你为什么要加个精准采集？你这个就难受了呀，哥们儿。挖出来要烧啊！烧得掉吗？烧不掉哎。来，拿去做钻石装备。赶紧拿去做钻石装备。我拿头跟你说呀，这边没有其他东西吗？没有其他东西，就只有这个东西。只有吃的，还有吃的。等这个树长吧。来，只有跳舞长树，赶紧跳舞。哎，看没有，我的屁有用了！哎，可以了。长出来了。来，赶紧的拿头撞，把这树撞倒。撞！我撞个锤子。猛男挖树啊！哎，这个有一线挖，为什么你不弄一线挖？为什么你不要一线挖？你要一个一个的挖？有树苗吗？有。哇，幸好有啊，我还以为没有树苗嘞，妈吓我一跳。去那个农场里边撸几个那个啥去，撸几个泥头去。我搁这蹦跶，你去撸吧。拜，去吧。给他多种几棵，先把树弄多点儿。我感觉咱们第一集就可以去目测了，真的。我手头上做一个睾丸，无所畏惧，好吧？你看远点，你看那里。睾丸溜了！啊！我操！睾丸溜了！你们你不要叫我哎！救我！我操！哇，太过分了！这个不是你挖的，不是咱瞎找了！我找到装备了！哎，问题不大！不是你人呢？哇，这个地下室还有装备！啊，地下室！哇，我进不去我！这地下室还有装备！完了，我被抛弃了！你 TP 我呀！你怎么不 TP 我呀？你不救我啊？TP 我不就好了？你这个人外面乱叫！哎，太难了！你小心点树苗啊！这下面还有个箱子隐藏的呀！你身上东西那个树苗甩给我。哇，他带那个什么苦力盆的，更多苦力盆他就炸下来了。我再挖去把这个箱子挖了，咱们挖到地底下去。现在在地底下躲避一下，好吧？主要是现在没有水，有水啊？怎么就没水了？有水啊！外面农场，它不就是水吗？没了，家也就没了。问题不大，好吧？差不多了。有，农场里边有水，把上面堵住啊！啊，等会儿。你有火把吗？没有火把。那你算了，干嘛？上去，没火把。太矮了吧你赶紧搭上来。我这手头啥也没得。我传送出去看一下。来干我！我都不敢出去，你这干我！哎呦，干我！哇，这个怪会闪现，我的妈耶！溜了！哎，我 TP 错了！就搁上面待着吧。是地下室还有？你怎么没了？不知道。谁被炸死了？哇，好危险！你是渡劫了吗？你渡劫劈到我了，外面好危险，我感觉啊。等会儿我把困难关了，我上去把那些有用的物资先拿了。
一会儿被炸没了。不是家已经烧完的了。这是不是成了个平地了？我一会儿这个家，我的天！赶紧把这个家这个给它清了，这个清理了。它会掉福袋不？把这木头给它清了。哎，多余的木头，早知道早点清了，被烧了这么多。把这个吃的也给它撸了吧。种底下。种地底下去，对吧？那火把也撸了。这个上面没法生存。水可以会隐藏什么？会隐藏这个角落里什么玩意儿？哎，把这水给它挖了。有钱。哇，这下面有物资，厉害了啊！不过不是特别多呀，每一个只有一排。这挖不掉。为什么其他的挖不掉？这撸不掉，这撸不掉，这也撸不掉，不行，等级不行。把那个火把撸了。哇，这边有福袋啊，有福袋。谁跟你说没有福袋？这边有矿石种子，挺好的。来，给你一把大宝剑，这个神圣的任务交给你了。来，这里。啥玩意儿？那你身上甲也给我啊？为什么给你啊？不是，我就这个样子，我拿头跟你去干架哟。可以啊。我先把这东西放到这里边来。太过分了，这。来吧，打洞吧。把这个泥土挖了，这边的。哎，这个整个包还可以啊，居然开困难不卡。来打洞吧，火把给我插上，等会儿你有火把没？把这个箱子也撸了。走吧，往底下挖。把这边火把也拆了。来过来，我往下挖，你插火把去。直接做到地底下去，好吧？你负责把上面填上啊，填上。好黑啊，黑不溜秋的，上面的要把它撸了。哎呀，这挖的好慢呢，我感觉。挖的慢不？你也接着挖呀。哎，我让你把那个什么上面填上，你干啥呀？你为什么不填？火把拆了呀？填不上吗？这是？把头上填了，对，填了。填啊！不用填这么深的吧？为什么不用填那么深？到这个坑要刷怪的。感觉不要这么远吧？我挖呀，我没镐子。算了，你来挖，我来那个啥，我来填。你火吧。赶紧挖，别磨叽。好，工具人，好吧。这是来了，挖。嘿嘿，可以，很强。挖到最地底下去，会不会挖穿啊？我在想，啊，我怕等会儿挖穿了，把钻石甩出来。你挖的钻石甩出来，哎，我怎么感觉会挖穿的呀？用多少层这个？来，继续挖我这一节，一共16层。挖我这一层，挖呀！看了一下，一共16层好像。不知道会不会被挖穿啊？我感觉会被挖穿的姐，你先挖我这个，然后再挖你那个。挖呀！要掉你先掉下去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绝壁那个啥？绝壁不可能，好吧？下面肯定有基岩的啊。我剩下8层，7。哎，到基岩了。哎，直接到基岩了，可以，直接有基岩层。基岩层的话，再往这边挖2个，往上面挖2个。别着急。对。哎，往边挖开啊！你先把建层不行，建房子不行，得往上面搭一个。OK， 然后把镐子甩给我，来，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我要在这底下种树。来把这边填上，填一层基岩就可以了。这样做到地底下真的好吗？我想做到天上，其实，我们先暂时做到地底下吧。哎，做到天上不安全，有那个恶魂。
懂吧？捏人儿不行不行，不能住天上。其实住天上一样啊，除非咱们把那个天上的东西全部给围起来，跟住地底下没有什么区别。所以说咱们还是住地底下吧。住地底下省事儿啊，主要是。对啊，省事儿啊，就很 nice， 好吧？来，这边种棵树在这里。只有一个树苗了吗？我还有3个。你的那个什么玩意儿给我，把你的泥土给我。泥土，你这啥都给我了你。1、2、3、4、5。泥土啥的我都有啊。比如说你搁地底下，它能长吗？不能长吗？啥不能长？什么鬼啊？火把给你，火把给你，拿去。我开了个无限夜视，没办法。来把这边填起来，填起来，挖大点儿。你按 F7 看一下这边会不会刷怪啥的。OK， 然后我再去做一片农田，好吧？要不要做片农田啊？多呀，前期缺吃的呀，你总不能上去打僵尸吃僵尸肉吧？吃僵尸肉啊，可还行。那这边这个树交给你了，这边这个树交给你了，来去，直接拿空手撸。来，这个给你，箱子给你。来，自己看点办。树交给你了，你搁那撸树就可以了。工具人。我来弄这个，我来弄这个农场。弄个几升几的嘞？我不知道个地里啊，它会不会长啊？会呀。你来个姿势有点东西的啊！3、4、5。长啊，兄弟！长！你要跟着旁边这样转。你这一直对着它，它怎么可能会长？不好使，哎，好使，只要有不行的话，只能把这顶上再给它挖几层呢。不行啊，这上面冒一会儿绿光，肯定能行啊，怎么可能不行啊？我之前都在地底下种过，好吧？蹦跶。1、2、3、4。怎么还不长啊？就是不长，感觉搁底下1.7好像搁底下不会。哇，这作者给这个稿子，他为什么是军人采集的就很烦？这挖个东西挖这么慢，来个时运高点的不行吗？啊，还没钻石搞牛皮。啥问题？哦，长了吗？长了吗？长了。我感觉我有必要去先烧点铁，你们觉得呢？小一颗呀。你赶紧做个熔炉出来。哦，对，把刷石机做一下。会做刷石机不？做呀。会做是不？我东西啊。会做刷石机交给你了。赶紧种我们的农田。做刷石机的话，哎，原版的木头可以用不？原版的镐子不知道能不能用，我看一下。你试一下。不是，看他这边的讲解就可以了，不能用。这镐子只用于合成，不能使用原版的镐子。我太难了。这模组里边最大的 boss 就是什么的乱马凋零啊，乱马凋零，这作者魔改过的啊，我没加模组进去，后期咱们再加点新模组进去啊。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。但是这个地方没有水啊，就会难受。需要大量的木头，对。哦，对，做鸽子剑啊，鸽子剑，对，这鸽子剑。那鸽子剑的话，只需要2颗钻石就可以了。但是我们得想办法。做出来。不是插个火把行。原版的也不行啊，原版的。碎石只用锤子，做锤子吧。你确定这样能行？行啊。做个锤子出来呗。转换桌，哎，对，转换桌我看魔改没有。等一下，我看转换桌里面魔改了。工作台好像魔改了。转换桌魔改过的啊，工作台也魔改了吗？做不出来。看一眼。没有啊，不就4个木头吗？这不就做出来了吗？我做出来了，做出来了，在这里。把箱子放到这里一下啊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做不出来这里。要用那个石墨、原墨、橡木。哎，这玩意儿这个得一个一个的放，好烦呀！这个
这还没二键阵列，差评好吧？要一个一个的往里边放啊！先做个锤子，先做个锤子。我先挖几个，哎呦，哎，我是谁？我在哪里？挖吧，挖吧，挖挖挖挖！挖木头的这种事情交给你了。对，我来做个锤子。OK， 这也差不多了。哇，一个木不对，这个是木棍怎么做的呀？等会儿，木棍也魔改了。哇，这个过分啊！我要3个和一个木棍，不是，把毛头给我。要3个木板和一个木棍，一个木板和一个和一个和一个木板啊，一个木头和一个木板。我的天啦！这也绝对够，好吧？来，我先把这里给它弄一下啊。不是，哎呀，涨了。我先撸点沙子碎石出来，撸点碎石出来，然后我们做碎石镐。先把降魂那套给它弄出来，对，咱们才可以挖钻石，做一波黑曜石镐。但是没有黑曜石镐啊，难受啊。不是没有黑曜石。咱们得首先把钻石弄出来，对，去趟暮色，去了暮色的话就非常 nice 了。哇，这可以搞不？长得好慢呐，我。哇，只能撸了，只能撸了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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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这运气也是真的差。这边那个长出来了，这边这个地方长出来了。哎，为什么弄不出碎石啊？你运气是有多么的翻？碎石是不是要用那个东西啊？看一下啊，看是不是有那个玩意儿啊？我看一下，好像得需要那个玩意儿，那个就是磨碎石的那个东西啊。我还不长啊，兄弟！是那个比较专有的那个东西。我现在什么都不能干，除了挖树。除了挖树还是挖树。麻烦呀，就一个镐子，就是它呀。这个镐子他还搞个精神采集也是很烦人。对了，这边不是有很多声友？这碎石看一下啊。哎，这个碎石怎么回事啊？吃不出来。这才叫真正的魔改了。哦，要拿骰子筛呀，要骰子。哎呦，这样撸是撸不出来的，要用骰子筛。哎呦，难受。这原版的镐子还不能用，看见没？不能用。出点先出来，只能拿那个啥了。我钩子做出来了，我做一个钩子。做出来了吗？好多的木头有，会好多木头有。完。你的钩子要好多木头啊！哎，掉了一根毛毛虫，把它挖了。挖了它。这边的话，咱们就疯狂的种树，只有没办法，只能疯狂的种树了。等它长，太难了。他给我一个精准采集的镐子，哎，我们可以用苦力怕炸，哎，不是，哎，怎么上去可以用苦力怕炸钻石呀？哎，你看收集树苗，你钻透啊？先把坐标在这里。哎，我一个毛毛虫都没掉吗？苹果都掉了。哎，为什么不能数字啊？哎。哇，这不能打字啊！什么鬼操作啊？不能打中文。我先传上去。哦，砰！哦，没了我。晚上，我没开困难。来，赶紧的，求炸，好吧？炸死我！他是不是开了防爆模式？这作者好坑爹啊！不是，我有个问题噻，你底下的那个坐标你标记了吗？标记了的，我标记了的。来炸我！
哎，我有钻石了，我有钻石了，哎哎，nice，我有钻石了，我有钻石了。这个方法没有问题，来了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这方法没问题啊！我以为这做的这么过分啊！不是，外面刷了个苦力派，不，那个怪，你还有火把吗？哦吼！TP 我，TP 我。还有2个火把。快快快快！快点儿！要出大问题！给我！ 2个。给我！火把！就2根了。哇，黑哥哥怎么办？拿去挖点儿，拿去做个熔炉，烧点儿那个什么出来，烧点儿那个木炭出来做火把。完了！我都说了出大问题。敲他！你当我打不过你啊？你给我死！哎，福袋！一个面包，唱片，附魔书，哎，风力3的附魔书可以。把你的树苗给我，树苗就这么一点点。没事，咱们有了就可以了。哇，够了呀！怎么还是一点点个屁啊！这么多了。防爆没有开防爆，没开防爆。我看一下啊。多少个了？够了，来把镐子给我，我开启暮色了啊。钻石可以烧吗？真的假的？你试下来。那钻石矿能烧啊？哎，烧了。啊，不是你拿煤拿来烧了，这为什么？你拿木板烧啊？你为什么要拿煤来烧？我没看懂你的操作。烧成木炭呀，一样的。咱们先去开启暮色啊。你又不是说煤很稀缺啊？这煤本来就很稀缺啊。你有木炭呀。哇，可以烧出钻石，厉害了啊！哎，我头一次听见，它居然能烧成钻石。烧啊，这个青金石也能烧啊。这样的话，你先烧一套，你先把你的装备烧出来吧。反正我有，反正我有附魔装备了。播一颗毛毛虫。对，把毛毛虫给它放上去，这颗放上去，给它让它给那个啥了。本来就可以是吗？好的，没事，咱们开启暮色就直接上天，好吧？来，开启暮色这个东西交给你了，来把这个钻石给你，一会儿你来放，好吧？再把那桶水，没事，把桶带着，多去打几桶水过来就好了。哇！哇，这啥东西啊？果然，我没猜错。幸好我手速快。不会他已经炸出来一个窟窿了吧？我操，怎么回事？哇，幸好我手速快，不然你就没了。我跟你讲，哇，一大堆僵尸，我看到，我的妈，吓死我了。不是，哎，是上面他妈炸开了一个窟窿吗？不知道啊。拿剑把这个炉拿过来。等下我看一下。没有刷怪呀，我这旁边没有。拿剑过来把这个炉了。武器不显示刷怪。先做一把，先一人做把鸽子剑，来把钻石给我。就这一个，其他的没拿。别拿，我来拉。哎呦，拿2个钻石和鸽子剑啊。我去弄点木头先。当，鸽子剑来了。来，我先那个啥。来，你放水，快！好的。哎，你人呢？把水打过来。来，开启暮色这个事情交给你了，来把钻石给你。钻石在你后面。开启暮色吧。丢，好了，开启了，非常的完美。等会儿这个先去，我们先去挖点那个啥。哎，不行啊，普通的镐子不能挖不掉啊，还是得做降魂里面的东西。看这模组，我看一下模组镐子有哪些啊？哇！外面在炸了，他们会挖洞吗？哎，果然，黑球，你看这边啥呀？开了，这边开了。哎呦，好吓人！等会儿我们先把过来关了，先关了上去把它填上，赶紧上去把它填了。我操！我去吧。这边你把降魂那套做出来，哎，你不会做降魂的，我来，把这个给你，你上去把它填了。你把你的木头全部给我。镐子啥的，我上去把它填了。都在这里边。我跟他上木炭的。先把降魂那套做出来。
OK。哇，一个木棍，一个木棍，一个木板，一个木头和一个木板，哇，这太过分了，真的。怎么改的？哇，太过分了，真的。怪不得啊，上面炸开了一个很大的一个骷髅，挺大的。好，然后是这个，然后是咱们的这个，炸的呀。然后是咱们的工作台。工作台再合成一个这个。OK， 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江魂这一套装备咱们就做出来了。要把这个再撸了。强化稿子有吗？有强化稿子吗？这边你看一下呢。他们搁这疯狂说强化稿子。你看下有没有强化稿？我看一眼啊。强化蓄电背包，哪有什么强化稿？没有强化稿，没有强化稿，没有强化稿。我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模组稿子之类的可以做一做，找一下。同志研究。哇，初级精华，初级精华没有初级精华，初级精华也不行啊，难受。咱们只能一人做个随时搞了，先做那个啥出来吧。我们先去牧舍溜一圈，走。走，咱们先去牧舍溜一圈，做我死走。对对对对，我来了，牧舍。哎呦，哇，怎么下这么大的雨？我先搁这保成坐标。我看看这里啊。其实咱们就不用种树了呀，这个样子。肯定啊。哇，疯狂下雨，我看能不能露出四叶草，兄弟。我有四叶草了，走你！哇，不能这么玩啊！咱们一集固定一个人开点四叶草吧，不能一直开，要出问题。开呀！你放个这个东西干啥？你给我干嘛？你不开嘞？哎呦，鞋子、裤子，来，给你个裤子。不是，作者为什么不把撸四叶草的几率变小点啊？因为我的妈，真算你的团队啊！我没有搞懂哎。水花单元，这哪里边的？这作者为什么不把刷怪的几率那个撸四叶草的几率开小点啊？你这太快了，这速度啊！哎，我开出一个大宝贝。啥东西啊？万能钥匙。哇，这万能钥匙是一把神器啊！可以魔改，就是拿它来魔改的。哎，这个桶可以拿着，可以接水的。这个东西不缺特别多的水，在那别动。哦哟！哎，这个书包来给你黑的。不是啥玩意儿？是书包吧？这个书包给你吧，这书包给你，我要黑色的。哎，不，黑的给你，黑的给你，黑的牛皮点，黑的牛皮点，给你黑的，给你黑的，来过来，给你黑的。我先把这边东西拿来。我丢进去的。这边有矿。干啥呀？小一点的玩意儿。问题不大。哎，nice 呀！拿的多谁做苦力啊？钢也搞了。反正谁拿的多。哇，又开出钻石。哇，又是一个背包，来给你一个背包，来，给你2个背包，看没有？这个背包非常适合你的气质。这么多背包干啥呀？我有这个啥了，我可以去挖钻石了，走，回家吧。溜了，别一直开四叶草，那等会儿开出来都无敌了都。走，本来这个整合包不怎么变态的呀。来了，我不懂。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还做什么啊？还要什么遥控飞机啊？这个包这么简单的吗，兄弟们？哎，这个钻石，工业钻石是一个，拿着，你拿着工业钻石。这边就有钻石了，来给你。还要什么遥控飞机啊？那你挖吧，我待会儿正好给我自己做点装备，一身就有了。差不多了，好了吧？这期视频咱们就先录到这里。如果你们喜欢咱们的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点个赞、评论、分享一下啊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拜。